大家好，欢迎走进嘉义美食。今天做淮阳经典名菜开阳埔菜。开阳埔菜是江苏淮安地方的传统名菜，以其埔菜的清正口感而闻名，是淮扬菜系中的精品，具有鲜嫩味美、清淡爽口的特点。开阳埔菜是一道具有悠久历史和丰富传说的中国名菜，它起源于南宋时期。当时抗金女英雄梁红玉在镇守淮安时，她偶然发现马在食用蒲筋，从而想到了人类也可以以此为食，因此蒲菜在淮安地区被誉为抗金菜。这里请大家帮忙点赞、收藏、转发一下，非常感谢。锅中倒入少许湿辣油，油温烧至3成热，倒入蒲菜。蒲菜在锅中停留的时间不宜过久，大概10秒钟左右即可把它沥干油分，装在盘中待用。这道菜选用嫩蒲菜，配以金钩虾米。燃起锅烧油，锅中倒入少许猪油，放入虾米，马上刷到给它拔溜，给它香味拔溜出来。最后倒入少许鸡汤，调味放鸡精、盐就可以了。这道菜的成品口感鲜嫩，汤汁清鲜，香气四溢。倒入少许水淀粉勾不芡，最后倒入蒲菜，迅速的翻炒均匀。加入适量明油，增加菜品的亮度，翻炒均匀即可出锅，起锅装盘。这道菜也成为了淮安地区的时令民谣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一下嘉义美食厨房，在江苏淮安，祝你全家安康，我们明天再见。